Hello， 大家晚安，欢迎来到拥抱心理，我是拥抱心理的所长钟宇章心理师。今天是这个专题的倒数第二集，然后其实我们这两集其实要，你可以从前面我们谈完美主义，然后比较高压的一个教养方式，然后我们谈了妥协，还有谈了溺爱，这两集其实也要谈蛮常见的一种教养模式，可是它其实是比较偏，如果过度的话，其实跟 家庭暴力其实是接近的。一个是叫做过度惩罚，今天要谈的是过度惩罚，其实容易会养出爱记仇的小孩。对，没错。这封信是要不要跟大家讲解一下？过度惩罚的概念会是什么？因为过度惩罚这样的过程，通常就有一个对跟错，非常的明确。只是说那个明确的那把尺是由你的父母而来的。但也不确定那把尺的正确与否。可是在这个过程中会往往的有一个模式产生，就是你做事情就一定会有对跟错，只要是错了就会接到惩罚。但是呢，在这样的过程中，当你被惩罚的时候，其实你心被惩罚的人心里会是什么感觉？通常都会是不舒服的、愤怒的，或者想要讨回公道的，但是呢，这是一个对外的一种愤怒，但是对内也会有另外一种感觉的，对自己就会觉得我怎么那么糟糕，我怎么又做不好，又做错了。所以在这样的家庭教养模式成长的小孩，除了就会用这样的一个惩罚跟这种有点报复心态的这样的一个模式在跟人互动之外，他内心的底层对于自己的自我价值啊也是很低的。意思其实他某种程度上虽然在外面在行为上他其实会有抗争，可是某种程度上他的内在好像也会怀疑甚至有点认同这个被处罚的自己。没错，因为从小在这样的一个痛苦的这样的一个模式里面长大，同时在这样的教养过程中，我们也会认为这就是一种爸爸妈妈爱我的表现。所以呢，在未来的家庭或是未来的亲密关系当中，你也很有可能会用这样的方式去对待你身边跟你亲密的爱人，因为在无形中你也会觉得这就是一种爱的表现，它往往就会很多的纠结跟这个爱捆绑在一起。所以其实它可能在关系里面展现出来是比较严厉的，对，或者是他会定一些规则，然后呢，如果没有达到一些规则，就要开始进行惩罚的部分了。哇，那这个当然惩罚有很多种，冷战啊，或是忽略他，或是等等的，都有可能是一种作为惩罚的一种手段。但是他会说我是为了你好，他认知就是这样。哇，对啊，所以这就是在人际关系中的一种困境了。很困境啊，这个应该非常的困难。但是对于在内在他会有一种冷，如果他在过往小时候啊，是在这样的一个严厉的这样的批判的家庭长大的小孩，往往内在呢会压抑非常多的这种愤怒，或者是抗争，或者是报复的这种感觉。所以未来长大之后呢，对于很多社会上或是生活周遭有这种比较会有这种对错，或者我们说一些什么不公不义的事情，就会特别特别的敏感，那可能就会特别的想要去反抗啊，或是想要去抗争这样子。那其实就是过往原生家庭小时候的那个原型的这种模式在隐隐作祟。那这样的人进入关系或者是在任何的关系里面，应该其实都不是那么快乐吧？对啊，因为其实在这样的模式下的小孩，其实他没有得到足够的关爱，他没有得到足够的支持。他会渴望吗？会渴望支持跟爱吗？这是每个人都会渴望，渴望得到爱是每个人与生俱来的。但我的意思说，他会更加的渴望得到这些东西。另外一个困难点又出现了，就是他极度渴望得到赞美或是得到爱的同时，他内心的底层对于自己的自我价值是很低的，也就是说他已经从小慢慢的可能会有一个固化的信念，就是我是一个很糟糕的人，或是我是一个不值得被爱的人。所以啊，当别人赞美他的时候，他心里面可能就会有一个声音出现，那是因为你不了解我，你才觉得我那么好，你如果了解我，你就知道我心里有多邪恶。那他会做什么？
他没有做什么，这次就是一种对自己很深的一种否定，跟对自己很深的一种自我价值贬低的过程。所以当别人 给他赞美的时候，他没有收进来的。那这样的话，他的关系里面，他如果真的遇到了一个很欣赏他，或者是很爱他，对，或很认同他，很喜欢他 的一个对象，对，或者是一个关系，嗯，可是他在这个关系里面，他接受到这些爱跟赞美或欣赏的时候，他的内在底层又在这样子想的时候，这个关系会怎么互动啊？这个关系就会，我自己的感觉啦，就是当有一个人爱他的时候，他是感觉到的嘛。对。但是当进入这样的一个亲密关系的时候，那就要照着他这模式咯，就要很多事情都要有一些规则。如果没有达到这个规则，我就会想要纠正你，或是我就会要惩罚了。就会开始有很多的这些情绪的纠结产生了。好纠结。对啊。因为在这样的过程中，我觉得有一个也是要去调整的心理的课题，就是对于人有一种不信任的这样的一个课题，就是我不信任你可以把事情做好。那会不会也有就是我不信任其实你真的爱我，也是有可能的，也是有可能。但是这样的一个不信任感呢，在他的内在潜意识一直作祟的时候，其实会让他可能一方面很无法相信别人，或者是他很多事情他就会比较是自己一肩扛起，他就比较难以让别人来协助他，因为他会担心别人没有做好事情。但如果没有做好事情的背后，他的预期就是那个可能没有做好、没有做对，他可能会遭受到惩罚的这样的一个恐惧就会浮上来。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呢，要做的事情就是慢慢的去放掉这种，先觉察自己是在这种自我惩罚跟报复的这个模式，然后慢慢的去觉察之后，慢慢的放掉这个模式。但是这也需要一段时间跟历程，那个历程就是你会有一些恐惧感会浮上来，因为当你不再使用这样的一个惩罚的方式在对待自己跟别人的时候，你可能内心那个非常渴望被爱、非常脆弱、小时候可能被打被骂那个很恐惧的那个自己，他会慢慢的浮上来被你看见。我曾经有一个个案，他也是在这样的家庭长大的，然后他一开始来的时候是非常的愤怒，当然因为今天的影片我有稍微扭曲一下那个状况就是很愤怒。后来呢，在释放掉一些很强烈的愤怒之后呢，他开始觉得好像有比较好哦，生活中比较没有常常就是好像要欺负别人啊，或是那么愤怒的。但是随着治疗到比较中期的时候，他突然就是变得非常的恐惧。他就来的时候，他就说他这几天恐惧到他全身都在发抖，然后没有什么特别的事情，他连家门都不敢出。对于我来说，其实那是在一个治疗的进展的过程。因为当他放掉了那个很用力、很暴烈的防卫自己的模式的时候，他底层的那个很深的恐惧浮上来了。那这时候其实就是我们要好好的去允许这个脆弱跟这个怕被遗弃啊，或是怕受到很深的伤害的这样的自己，重新的被我们再一次的用温柔的方式接纳回来。简单用比较现在大家会想可以想象的语言，就是有点像是认回自己那个受伤的内在小孩，没错，并且开始去学习，或者是学习来怎么爱这个孩自己的这个内在的小的内在的自己，学习放掉那些对跟错的那些尺，爱就是爱，不管是怎么样，就是值得被爱的，蛮不容易的耶，蛮不容易，要重新在成人以后啊，开始去学习跟感受，不管我自己是怎么样的，我的存在是值得被爱的。所以像现在我们谈到了第五集了嘛，其实慢慢的大家可能会有一点点的这个发现，就是不管怎么样的模式啊，最终连回到深层的课题，都是我们需要对于自己有更深的连结，然后我们需要学习更无条件的爱我们自己。对，只是说每个人在超越自己或是整合自己、连结自己，但是
也许课题不同，但是最终我们要学到的结果是一样的，就是条条大路还是会通到那个罗马。没错。嗯，莫森莫心理师，我觉得今天这一集应该也会有父母要来看，你要不要跟他们分享一下过度惩罚的父母，有一些什么样的特征？过度惩罚的父母啊，他会有一些特征，就是犯错就是要惩罚，这可能就是原本的信念，但是衍生出来的另外一个补偿的极端，就是你可能会惩罚完之后你心里充满罪恶感，你可能又会过度的溺爱他，所以就在这个极端摆荡。那不就像我们前面那一集谈到的，所以就会在这个过程中不断的有这样的负面的回圈出现。所以回到我们自己啊，不管你自己是这样被教养长大的，或者是你也在这样的一个教养模式有点无法控制你自己的这样的父母亲，有一件事情是我们需要好好的去接纳我们自己那个很深的恐惧。意思是其实父母自己也要先来疗愈自己的内在小孩。当然啦、啊、当然。对啊，那些对于这个世界有太过度强烈的对错的这样子的学习的，我们要慢慢的学习放掉这些。其实很多事情是中性的，对跟错或好跟坏，只是我们从不同的角度跟不同的眼光来看，所以不一定需要用这种方式才能够学到。觉得每次谈过度惩罚或者是有一点像是暴力啦、忽视这些的时候，每次谈完能量都会蛮低的，甚至观众朋友听完之后其实也都会能量啊或者是感觉很难过，甚至很生气，因为其实被不当对待，说真的在过去在过去经验里面都是会有，可能蛮多人都会有这样的经验的。莫森莫心理师最后要不要做个结尾，就是说如果我自己真的是这样子长大的，不管我现在有没有成为父母，我可以怎么样先，就算还没有在踏入职场之前啊，我还可以做些什么这样的模式啊。长大的我们，我觉得有一件事情，我记得在之前某一集影片里面我也提到，就是我们要学习对自己慈悲一点。这个慈悲它不一定就是要原谅当年这样对待我们的父母，可是呢现在在这样的痛苦的状态里面的是我们自己，所以我们能不能抽离出来学着对自己慈悲一点，也就是说如果我们不舍得自己在这样痛苦的模式里面，我们能不能也先同理自己，然后我们慢慢的学习不要用过去父母对待我们的方式，但是呢我们也要学到新的对待自己的方式嘛，所以尽量的给予自己更多的宽容跟更多的接纳，然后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原谅的对象你也要原谅你自己，因为也许在过往的生活中你也用了这样的方式伤害了别人，也有可能，所以你也要先学习原谅你自己，那你自己就会慢慢在这个过程中得到一些救赎，或者是得到一些比较被接纳的这些感受，我们就可以慢慢的放掉这些不适应的模式。我蛮喜欢慈悲这个词，主要是我也在跟这些就是对自己很严格或会惩罚自己的伙伴工作的时候，你一开始跟他谈爱自己、喜欢自己、接纳自己、欣赏自己，他们会觉得很困难，很困难，或者是你知道你心里是你在说什么，或是你没有在我这边的立场，你根本无法理解我到底遭遇了什么。对，你无法理解，你只会就是有的个人直接会说你只会叫我爱自己，我也知道啊。对，但是你不懂我到底遭遇了什么。那我觉得慈悲这个词也的确是我蛮喜欢的，因为我觉得慈悲比较中性，好像不用到先爱或者是先原谅或怎么样，而是可以先关心，对，没错，同理，或者是的这样的一种感觉，我觉得他们稍微是在初期是比较稍微可以
稍微可以接受练习的，觉得不会这么强烈的排斥的。所以也许慈悲这个词也是你可以先来透过这样的一个角度来观察跟关心你自己的，先关心自己。我想也不一定到一定是马上就要很爱这个自己，可是我们也总会关心朋友嘛，对，关心一些发生的事情，也可以用从这样的一个角度来回过头来关心你自己。今天讲的是过度惩罚，那下周我们也是我们专题的最后一集，那也会谈的是被忽略的这个概念。那忽略这个词很多人会觉得说这算是一种这又怎么样嘛，我有的时候忽略只是就是没有被看到它会怎么样，但其实忽略也是在互动上面也是一个让人非常不舒服，甚至会有一些影响的一个关系的模式。那也还是期待你下周最后一集也还是可以再见到你咯，拜拜。